美這一場科技戰，習近平這一次吹響了 AI 的總攻號角。華為呢最新推出的，等一下帶觀眾朋友看到的950晶片震撼登場。當然了，首次使用的就是涛定律的晶片之外，今天也會來看到的是 AI 集群哦，這樣子的一個系統已經可以挑戰輝達的系統了嗎？再來，等一下也會看到 Kimi 打造全球最大的開源模型，現在連高盛都最新改口了，說他看多中國大陸的 AI， 美國的霸權守得住嗎？今天就這些議題一起做關心，歡迎觀眾朋友留言。如果您覺得說這個美國的霸權守得住，留言寫1；如果您認為守不住了，留言寫2，跟我們一起做更多的互動。好，過去7年來，我們看到美國不斷的限制中國大陸的晶片禁令，從 EDA 的封鎖到了 EUV 等等，最後是 AI。但是我們今天要來看到大陸敲響了另外一場 AI 體系的全面反攻。等一下會來看到，包括華為推出的這個昇騰950的晶片嘛，剛剛我們說到使用涛定律，還有就是 Kimi 震撼全球。等一下也會來看到中國大陸的晶片出口首度躍居它的第1大出口商品等等。紐約時報、彭博等媒體現在都說，中國大陸正在快速的縮小和美國之間的差距。好，趕快來看到具體的細節，在晶片跟 AI 的這個算力上面，中國大陸有了非常大的躍升。剛剛講的昇騰950的晶片。它使用涛定律之外，還有大規模的集群，在這樣的架構之下，已經達到輝達同等系統的6.7倍。它使用的這個大規模的集群是什麼意思？等一下我們會請這個上這個來特別帶我們看。那麼也等於挑戰了輝達，它是用單片晶片的這個霸權。那另外我們來看到華為的5G 手機現在也重返了海外市場，並且營收創下了當時2020年的高峰，代表美國的7年圍堵華為，現在反而讓華為我們可以看到非常明顯已經建立起了完全自主的供應鏈，甚至可以走向全球了。同一时間有一個很重大的轉折，就是我們來看到中國大陸的晶片出口突破了1.2兆元人民幣，現在啊晶片已經成為大陸首次第1大出口商品，日產量突破了15億顆。好，這個是有關於晶片跟算力的部分。就 AI 大模型，我們也要帶觀眾朋友趕快來看到，現在全球的資本也開始重新站隊了。這個是來自於華爾街的高盛最新的報告，他直接公開點名說，他現在最看好的3家 AI 大模型公司，包括了有智譜、DeepSeek， 還有字節跳動等等。他認為這一些企業會進入一個長期高速的成長期哦。那麼另外一頭 Kimi 的 K3 大模型推出之後，彭博也報道，它打破了外界長期認為美國 AI 可以遙遙領先的這樣子的一個刻板印象，也代表中國開源模型快速的崛起，企業現在加速投資在中國 AI。那麼國際資本現在看起來也重新評估了有關中國大陸的科技股的部分，是不是挑戰了美國的新秩序？上次哥怎麼看？好，我覺得大家一定要特別關注哈，因為到現在為止，還有很多人對於華為提出的涛定律，覺得就是好像沒什麼了不起哦。可我們看華為從大概7月初、6月底、7月初，有幾個特別的動作累積下來，乃至於到剛剛舉行的上海的這個全球 AI 大會哈。那到底華為出了哪些東西讓大家要特別關注？首先是在6月底的時候，華為宣布他們在今年第4季會在韓國開始跟NVIDIA 來搶，他要開始賣這個昇騰950的低階的晶片。那麼這個低階的晶片呢，跟對比英偉達給這個 NVIDIA 這個它相形之下的話，大概只要1/4，而且算力比人家強哦。它不是只有在賣中國。好，後面我們繼續來看是這一次，我覺得，然後也都知道，現在呢這個昇騰950的各類的晶片，低階的是 PR 晶片，全中國已經到處在用，已經開始有量產。另外呢，最高階的 DT 晶片也都出來了。這一次 AI 的在上海的博文大會，我覺得我們看到就是華為的出現的一個東西，就不只是他們做昇騰的單個的 AI 晶片，他們推出了這個東西呢是什麼呢？就是叫做 Atlas 950，同樣叫950的一整個集成的基座。也就是說，這集成的基座什麼概念？在 NVIDIA 的概念裡頭，他們是買很強的晶片，然後你要組裝起來，要買 NVIDIA 部分的機櫃。但是這一次華為出的這個整個基座是直接集結了1152片
，1000多片的現在升騰的最新 DT 的晶片，所以它現在的整體的算力也就是說單個它可能打輸 NVIDIA， 但它集成起來，再加上華為自己在通訊跟內部還有很厲害這次的很特殊的冷卻系統，使得這個部分能夠發揮到最高效，更不要說我們都知道它有它自己的架構等等之類的，而且它這個可以提供的是什麼呢？是不只是大數據模型訓練，包括等等的其他的 AI 的計算跟 AI 的應用都可以。我們知道呢 ，NVIDIA 晶片當中有的是給訓練，有的部分是給應用。但是呢，這次它所出的這個950 Atlas 好，而且它宣布今年第4季很可能會推出這個基座裡頭有1萬多片。現在是1000多片，年底推出1萬多片，你覺得這個東西是什麼概念？所以現在中國大陸已經，它不是說新產品，然後大家來買。中國大陸從國家包括很多的大的企業，阿里巴巴已經在用了。也就是說，他這次宣布是已經他們用了，跟實際的實施已經成熟了，所以才在這一次上海當中公布給大家。而且要知道，這次上海的部分其實還有包括整個他們自己整個國家戰略。中國大陸呢，不只是給華為而已。這一次在上海的國際 AI 當中，這個大展覽裡頭有3000多項最新的 AI， 包括晶片跟解決方案，以及 AI 跟機器人落地的場景，給這個全世界29個國家。而且中國大陸還直接推出了一個叫媽祖2.0的 AI 的所謂氣象風暴的預測系統，其實就直接在賣了，幫助全世界落後的國家，他們只要用的時候就可以管理氣象當中的各種風險。所以要知道，所以不止 AI， 而美國政府对於 NVIDIA 的最新的晶片是管制的哦，對，中國是在推的，所以大家相信之下要關注後面華為相關的升騰晶片的發展。好，那另外一方面，我們也看到現在連華爾街都來開始看多中國大陸的 AI 哦，是高盛最新預估的報告，他看多的企業包括了有智譜、DeepSeek 跟字節跳動，他認為會是未來最大的贏家。那再加上 Kimi 哦，我們先前談到的這個 Kimi 現在是全球最大模型，未來 AI 產業會從美國獨強走向中美雙強，甚至可以說翻盤嗎？那楊老師要怎麼看？上個禮拜當就是月之暗面，Kimi K3 推出來的時候啊，在整個就是 AI 大模型的數據的評比上面，它馬上跑到了第1名，1700多分，超過了 Cloud 的 Fable 5，排名第3是智譜的 ZAI， 結果呢，馬上你就看到那個股市就翻轉了，然後呢，這2天說 DeepSeek 的 V4 不是 Flash， 而是 V4 的全完整版也要出來，那所以你就看到今天，整個西方包含日本、韓國、台灣的股市就往下掉，然後呢，香港、上海 A 股、B 股，然後呢，深圳的 B 股都往上漲，那沒有趣味的，就形成一個什麼？就當然這只是一時的反應了哈。那實際上，如果我們就數據而言的話，在美國有一個叫做 Open Router。它就是一個，就等於提供，就是你可以在上面隨時轉換大模型的運用。你一個公司可以運用，比如說 OpenAI 還是 Cloud， 那你轉換到，比如用 DeepSeek 或者是新推出來的這個 Kimi 的 K3。那後來在過去這2個月，它很顯然出現一個變化，就是將近有50%慢慢的增加，轉向運用中國大陸的開源的 AI 大模型。一方面是因為它開源，所以呢，相關的這些企業可以做特別的調配；第二方面呢，它便宜。你知道現在 Kimi K3 推出來是等於是中國大模型裡面最貴的，100萬個 token 2.3美元，但是呢，那個Fable 5呢是將近20美元，還是有10倍之差呀。所以從費用、從開源的整個角度，我覺得中國大陸它的這個大模型，既然人家跑數據都不遜色於你了，那當然在應用上就越來越廣泛。那另外一方面呢，在西方的 AI 產業是不是真的就開始碰到一些所謂的泡沫化的出現？當然整個 AI 產業是完全看好了哈，但相互的競爭呢，這種高下之間的這個競爭哦，越來越激烈。好，我們剛剛看到的是中國大陸跟美國的 AI 的晶片，跟它的這個大模型實際的應用，那我們也來看到政策面哦。因為政策面，這一次習近平在上週5他出席這個全
國的人工智慧大會的時候，他公開反對了這個技術封鎖，說呢應該要做 AI 更多的合作，跟其他的國家一起來做合作。他也宣布一些比較具體的東西，包括5年培育5000名的 AI 人才，建立以中國為核心的這個 AI 體系。那另外一方面，美國現在呢，許多民眾他們是不願意去發展 AI 的，他認為說這個 AI 呢浪費水、浪費電，還有土地的消耗太多，所以全美42州已經展開了142場的抗議，這個反對 AI 資料中心的建設，其中紐約也出現了這個資料中心禁建令等等的發展。那呂艦長怎麼看？其實我們看到有關於這一個人工智能大會所提到的，有關於他們中國大陸未来他要如此的結合這個世界重要的科技，也就是因為中國大陸是領頭羊，它具有一呼百諾的能力，那而且它具有產業的高度，例如說我們講到的 Kimi。可是我今天不是要分析 Kimi， 我們今天要看的是相对於中國大陸跟美国，它到底有多少家公司啊？我們看到的，中美的競爭之下，藍色的這個是美國，紅色的這個是中國。我們看到，如果是對於美國來講，我們看到的是什麼？我們看到的是Gemini， 還有 GPT， 還有 Cloud。那這就是這3家公司了。可是我們看到的中國大陸呢，它是遍地開花，也就是我們看到有關於 DeepSeek、GLM， 還有我們看到的 MiniMax， 還有現在提到的 Kimi。那當這一個遍地開花的時候，其實強調的也就是整個的一個系統開放，不但是对中國大陸的企業開放，也對全世界開放。我們回頭想一想。當年的中國大陸為什麼那個時候在清朝的時代這麼樣的積弱？其實呢，也就是亞當·斯密他特別提出來的，也就是中國未能鼓勵海外貿易，所以失去了比較利益與跨國分工的好處。那現在中國大陸這樣開放，就是鼓勵了跨國分工，而且創造了比較利益。這個比較利益的問題，也就是美國一天到晚在抱怨的。這個有關於產能過剩的部分。那至於說，其實中國大陸的前領導人鄧小平，那他也講到說，現在的任何國家，你要發展起來的話，那其實閉關自守是不可能的。那所以我們就可以看到了，如果美國搞這種築高牆的行為，然後進行各式各樣的，無論是科技戰，無論是貿易戰，無論是這一個晶片戰的話，其實最後最困難的是美國自己。然後看到中國大陸跟全世界，尤其是全球南方各種結緣。那例如說剛剛尚志哥特別講到的媽祖系統，就是其中之一。因為氣象的本身，它是需要周邊國家所有的一個氣象資訊的一個整合。那這個整合的數量越多越廣，它的這一個預測也就越正確。好，謝謝艦長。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觀眾朋友們，我們要開會員頻道啦！因應呢美中、中東還有印太的亂局，你看到的是新聞，我們看到的是背後誰在操控這個世界。加入會員可以取得獨家視角的通行證，你將優先取得更深的觀點判讀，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歷史脈絡拆解、局勢推演邏輯。同時解鎖會員勳章、優先互動權、問題解析、幕後花絮，支持我們製作高品質的影片。點擊下方的加入鍵，一起成為戰友吧！我們會員頻道見。